开局3条命，吃错了减1，吃对了加1，结局看我们谁的命多。Round 1. 红汁乳菇好吃，受伤后流红汁。常见乳菇全身很黏，乳汁苦不能吃。Round 2. 双柱小鳞龟比有很强的恶臭气味，不能吃。超短裙竹荪可以吃，就是太臭了。Round 3. 狼刷耙子1毒性大，误食会无法呼吸。煮样窝药食两用，口感很像样窝。Round 4. 虎奶菌药食两用，炖汤很好喝。黏皮零散，有点黏，误食会导致肠胃炎型毒素。Round 5. 墨汁泥鬼散误食会导致肠胃炎型中毒。蓝顶暗锁弧菌，质地脆嫩好吃，别具风味。